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望哲。现在越南成为美中的必争之地了吗？我们就先来看一下中国外交部的这个部长王毅现在见的阮富仲还有这个武文赏说这个中国将为越南作为周边外交的优先方向。这个会议呢是受到这个越南的副总理陈流光的邀请，那王毅是在12月1号以及12月2号到越南去主持双边的这个合作指导委员会的第15次会议，包括说要谈到说，中国将越南作为周边的外交的优先方向。另一方面也谈到说，接下来是不是也等于是为习近平在越南来做个铺路呢？因为接下来习近平也有可能会去访问越南。那现在传出说，这个习近平将出访越南呢，那德国媒体就说了，中美之间的角力会影响越来越大。怎么说呢？说德国媒体指出，中国强调中越经济高度互补，但今年的越南跟美国提升为全面的战略伙伴关系。在这样的背景之下呢，中美角逐对越南的影响力，这是德国媒体的分析。另一部分呢，主要来看到说，中美要角逐这个越南的部分，主要还是看在重要的金属。那重要的金属是什么呢？就是稀土。因为我们知道越南的稀土呢是世界储量第2的，所以呢，现在美中呢是要极力拉拢越南稀土科技呢，主要是它领域有极高的重要性跟关键性。那在美中的科技战的背景之下呢，中美这2个稀土的这个分量，这个分居在全球的冠亚军的国家，所以呢，正在竞争相互拉拢稀土蕴的含量高的，就是世界第2的越南。等于现在中国呢也希望说，如果我能掌握到越南这个局势的话，我未来就可以自立自强的感觉了。所以中国从8月开始对这种2种晶片的关键原料实施出口管制。而另一部分你要看到美国的部分了，美国现在致力呢摆脱对中国稀土的依赖，而且目标要转向对越南。拜登呢9月访问越南的时候呢，双方就半导体跟稀土要来签订一项协议。那美国跟越南也要加强合作的技术。现在路透社也报道说，这次王毅去呢也要谈的是什么？就是希望能够说升级一条穿越稀土产地的中越铁路。大家可以看到，就在这个图片这里，这个等于是越南的稀土矿。那希望未来呢有这样一条的铁路能够穿越中越的部分那现在中越呢正在研拟一条铁路的建设项目，正在打算升级连接中越的铁路系统，并且强化一条穿越越南稀土的矿区，而且要通往北部港口的主要铁路路线。如果成型的话，将对中国大陆在巩固稀土的产业的链的地位是有帮助的。另一个部分呢，王毅也谈到说，12月1号会见这个越共总书记阮富仲的时候呢，也谈到说，未来会将越南加强铁路以及贸易的合作，而这个铁路的部分呢，可能要斥资110亿的美元，预计呢2030年动工。那中国呢会采用中国标准的轨距来做这个轨道的部分而另一方面呢，现在看到说，这个日本也谈到说，日越扩大合作安全的越南要在日美当中呢，在中国之间等于要小心翼翼，等于说越南现在在中国还有美国之间，它采取的外交策略其实非常小心，而且要等距，也必须要谨慎那学者就有分析最近2年呢，越南分别跟韩国还有美国、日本相继建立了全面的战略伙伴关系。特别是越南也开始愿意将飞行员送往美国训练，而且购买美国的 F-16战机。那越南正在利用自己独特的地理位置一边跟中国维持关系，那另一方面呢，要全面提升跟美日的战略合作，等于是两边都不得罪。而中国部分呢，也开始要做一些卫星的部署，全都是因为越南重要的地理位置。我们光看现在的这个报道就可以知道，现在中国呢要首张高轨卫星互联网初步已经建成了，要覆盖“一带一路”共建国家沿线的重点。因为根据航天的消息呢，首张完成覆盖中国全境以及“一带一路”共建的国家沿线重点区呢，它的轨道其实是互联网已经高度的初步建成了。因为我们看到说，为什么越南对中国跟美国之间这么重要？主要的原因是它的地理位置是在中国的这个下面，那等于是在中国跟美国中国的一带一路重要的支撑点上。而对美国来说，这个越南呢是位于太平洋跟印度洋十字路口的重要位置，有应处这个印太战略的重要地缘关系，所以呢有利于美印的战略地位。所以看出来，现在包括了这个中国跟越南，还有美国跟越南，其实
这个包括地理位置，还有这个能源的位置、能源的战略，都是相对重要的情况。那包括了越南，还有几个比较大家吸引大家的关键，主要原因是东协唯一跟中国海陆相连的国家，而且越南的海岸线非常长，而且跟中国有重叠的海域，是中国的西南海出口通道的必经之路。中国"一带一路"都离不开越南的支持，等于中国掌握了越南，就有利于中国的经济策略。回过头来，先请教亮哥，现在怎么看这个越南的局势的情况？美国当然是在找能够围堵中国的伙伴嘛，是，所以最重视的当然就是越南跟印度嘛，那也包括他在发展美国的有岸外包的供应链，所以也鼓励包括台商在内啦，就是本来投资中国的就外移到越南、外移到印度、外移到泰国跟墨西哥这样啊。那越南本来就是，因为他过去跟中国大陆有一些矛盾嘛，南海还发生过冲突，79年还发生过战争哈，所以可是这个就看谁当家了。是，那目前的情况是阮富仲总书记嘛，然后范明正是总理啊，那这两个人跟中国是比较好的，那如果是以前比如说阮敬勇啊，或者是阮春福啦，那大概就是跟美国比较好的啊，所以等于就是今年、明年算是中国大陆的机会了，那中国大陆本来就想跟东南亚周边国家搞好关系，是啊，他是蛮重视越南的啊，事实上也蛮重视菲律宾的啦，是，那只是小马可是好像也不能完全自己决定啦，可是越南没有这个问题啊，所以因为越南本来是想要把日本的力量引进来嘛，他要盖他的高铁嘛，那结果到现在还没弄出来啊，一点都没有进度啊，那让他也很头痛。所以他看到了，比如说中老铁路啦，还有印尼的雅万铁路陆续通车嘛，他也会急啊，所以他就想说，那是不是从这个稀土这个货运铁路开始？事实上高铁比这个要难呐，是可是因为那个钱太大了，因为那个时候日本的提出来的估价就要大概587亿美元，那钱很大，很大高铁，所以那中国大陆坦白讲也怕怕的。因为他在越南施工也曾经不顺啊，因为越南坦白讲比较复杂啦，他内部真的反中的人也蛮多的啊，所以中国大陆事实上真的曾经在河内施工，那就碰到了一些困难啊。那越南政府那个时候跟中国关系也不好，所以我觉得就是因为这样，所以他们决定先从稀土的货运，因为越南即使能够把那个稀土采出来啊。他也没有提炼的技术啊，是提炼技术几乎都在中国大陆啊，所以然后运输又有困难，所以我觉得他们就想说再从这里合作开始啊，那真的双方有很大的互利合作的空间啊。那美国，我觉得美国要插手进来并不容易啦，比如说你美国人盖铁路吗？我难以想象啊。那美国你能够来协助我挖矿吗？我也没办法想象啊。美国大概有的就只有钱了，对，可是他如果跟中国合作，可以在采矿、运输、提炼全部合作，那只是说双方那个权利要怎么谈这个问题。军事合作部分，军事不可能的，越南不会跟中国军事合作了，他一定是找美国进来了。就越南这个国家跟印度有点像啊，事实上。他跟中国是有矛盾的，而且你只要去过越南，你就知道，我去过6次。越南在历史上跟中国事实上是冲突居多啦，他们甚至说他们是1000年的独立运动史啊，所以就是跟中国本来就有一些矛盾啦。是，可是他的经济没有办法，他就是要依赖中国。而且即使我们看到有一些台湾的产业，比如说从中国搬到越南。可是你可以看到，它是让电子零组件很多还是要跟中国采购，所以就比较像是变成中国经济的腹地了。它并没有变成一个独立的，对，完全可以自给自足的，就是它的民生工业的那个独立的能力还是有限。所以经济上就跟中国还是维持很好的关系。更何况还有南海问题要谈。所以我认为习近平高峰会
应该在12月有望来达成了。是。那彬哥你怎么看呢？我觉得越南以它的不管是地理位置也好，或者是它现在正在发展中的这个状况也好，当然一定是中美争取的对象，这是必然的。可是刚刚亮哥也提到，越南因为它历史上的因素，它对这两个国家，我个人认为都会保持一定的距离，对，这是必然的，因为他对这两个国家都不可能完全信任。你知道中国大陆跟越南一直到1980年代都还在交战，那个叫2、3轮战。中国大陆借这个东西去训练他的军队，那所以他对中国大陆有一定的戒心。所以你看，他跟中国大陆明明这么近，他的武器全部都是俄罗斯来，他不会跟中国大陆买武器，因为太危险。你等于你随时可能跟他开战的国家，你怎么跟他一直买武器？你到最后所有武器性能都被对方掌握，所以他不太可能去跟中国大陆做军事上的合作，但经济上一定会合作。因为他跟中国大陆地理位置太过接近，他没有办法去摆脱中国大陆的影响，所以他们现在当然这一届的政府是比较亲中的，那可能有一些合作是可以谈成的。那可是你说美国想要去跟越南抢稀土，跟中国大陆在越南抢稀土，我认为美国基本上没有这个能力。为什么？因为美国本身自己放弃稀土的相关的开采技术已经很久，他们从10几年前就看到这个危机，所以他一直说要重振他们的稀土产业。可是为什么10几年过去都搞不起来？因为美国国内已经不具备这个条件，所以当你自己本身都没有建立这个产业的时候，你要怎么在越南建立这个产业？很难嘛。那基建更不要讲，美国目前他自己国内的基建都搞不定，你就不可能去帮人家搞定基建。而基建是越南迫切需要的，为什么？因为越南的产业也发展到一定的程度之后，它现在也遇到瓶颈，所以它如果没有更好的基建的话，它的产业会发展不起来，没有办法进到下一个阶段。所以这是越南目前急需的。目前这个看起来全世界能够帮他就只有中国大陆，所以在这种状况下，越南一定会战略性的跟中国大陆合作。可是这种合作也不是完全大家剖心剖肺，像巴基斯坦这样子，大家变巴铁，那是不可能的。那至于说美国要卖 F-16给越南，那个其实是半年前就传出来的消息，可是到现在真的开始谈了吗？因为美国要卖它有一个大问题，就是越南其实经济就是目前手边的钱不够多，而且他如果要买美国的战机，他等于从头开始建立一个体系，变成他要做的事情非常非常多。那越南目前手边没有这么多的闲钱，那只有一个方式就是美国融资给他。可是美国现在已经在俄乌以巴这边两头烧了，美国还有什么闲钱呢？我认为这个案子恐怕会谈好几年。是，李松江你怎么看？越南的地缘位置我们从这边先看起。其实越南地缘位置非常重要，尤其是在这个大陆他们慢慢海权强大以后，它的地缘位置就越来越重要。其实，在冷战的时间，美苏冷战时间，你看那时候是俄罗斯，它就占了越南的金兰湾嘛，那美国就用了菲律宾的苏比克湾，就两边就是互相对着在那个地方，主要就是要控制南海这个地方。那时候因为中国海权还没有强大，所以说这两个美俄两国还没有这么重视说这两个地方的重要性。后来美俄两国都退出了这两个基地，但现在来讲，因为中国海军强大以后，开始他又重视这个地方。我们从这方面来看，就今年9月份的时候，G20高峰会议的时候，本来东协高峰会议很高兴的，想说我就配合你拜登要去参加到这个印度去参加G20的高峰会议，那我选在这个时间，请你过来参加我们东协的高峰会议。就拜登没去，跑去越南了，就让东协这些国家领袖非常的这个失望。是，那你就可以看出来，就拜登为什么要去越南，对不对？他希望能够提升跟越南之间的关系。我想，不管是在经济上面或军事上面，都希望提高跟越南的合作，尤其是为了什么？是希望越南在地缘上面跟菲律宾能够配合控制南海地区，然后防止中国大陆在南海地区的这种军事的强权的扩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可是我们今天从经济上面角度来看的话，越南来讲，它等于夹在美中两强中间。最近这段时间，不管是武文赏或谁，就一直不停地跟大陆有很多的互动，甚至于说这次王毅去越南访问，紧接着就是安排铺陈12月份习近平要去越南访问。那美中两国领导人都是前后不断，隔不到3个月都同时到越南去，可见越南在这个地方是美中两国在积极争取的一个很重要一个战略国家。但是我们如果从地缘上面来看的话，现在从经济角度来看的话，越南真的是脱离不了中国。第一个，它为什么铁路到现在都没有盖出来？你知道，
它现在这铁路还是法国的时候帮他盖的，它原来是法属殖民地时代盖的铁路，已经非常老旧破堪了。原来是南北越战争，所以他就没有精力去发展铁路。南北越战争结束以后，那他来讲的话，国家属于经济上面比较落后的状况，也没有经济能力去发展铁路，更不要说高铁了。那现在来讲的话，中国跟它铁路是铁轨，那宽度不一样了，所以说要换铁轨宽度。那如果说我能够盖的话，我当然希望用中国那种国际的宽轨的轨道来盖。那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我们讲，其实越南来讲的话，虽然说很多国家，包括到 Intel 这些大的企业都希望到越南去投资，可是它面临一个很大的困难，除了我们讲基建不足，它电力也不足，它北方的电不足。我们前一阵子不是才看到说越南因为北方缺电，它很多电力都要跟由中国来提供它的这个电源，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它依靠中国，在经济上面依靠中国的需要性还是很强的。你说要置外于中国，跟美国太靠拢，可能我觉得也不太容易了。他们自己国家的利益还是经济摆在优先。好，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拜登的连任之路现在是不是出现隐忧了呢？因为拜登年纪现在引发质疑哦，可是民主党呢现在没有 B 计划来应对，所以呢会不会引发党内的一些混战呢？党内人士就说，如果拜登没有决定放弃竞选2024连任的话，但是民主党内没有 B 计划，要突然找人取代他成为该党的领袖，将会成为一场混乱的党内大战。而拜登呢做一件事的时候呢，其实也让这个特斯拉的执行长马斯克呢说不会投票给他。怎么说呢？马斯克曾经透露说，他在2020年把票投给拜登，但拜登上任以来两人关系不佳，马斯克已经表示这次不会投给拜登。拜登在2021年上任之后呢，在白宫举行电动车的高峰会。座上宾呢，包括了通用、福特等高层主管，但却独漏特斯拉这件事呢，显然让马斯克至今都耿耿于怀哦。所以呢，可以看出来，这个福斯新闻就说，被记者追问为什么不能提问，现在呢，他们白宫的自己的发言人其实情况也是非常的紧张哦。怎么说？白宫发言人还中断简报，愤怒离场。我们看看到底怎么回事。I ask you a follow-up on Angola. It's so surprising that you don't take it. You are receiving an African leader, and you can't take a question from an African journalist. We can end this. Sorry, I have one question. Basically, Johnson, Marco Rubio. It's not about ending the briefing. I want to ask an African question because you are receiving an African question. leader. Can I just thank you so much. Oh my God. All right, we can end this briefing if it's not going to be respectful here. Chris. That's what I'm saying. You are receiving an African leader and you don't take questions. Thanks, everybody. I have a question about gas prices. Thanks, everybody. Can we do one about the quality gas prices? 哇，这个画面如果发生在台湾，应该是大新闻了。白宫发言人直接离场，那当下记者其实非常傻眼。再看到说，美国如果排除在全球的供应链之外，会变成什么样的情况呢？现在的全球供应链之争呢，已经另创中国主导的阵营。那现在美国是不是等于被排除在外？拜登成立这个白宫版的供应链韧性委员会，并且宣布了30项的新措施来加强对美国基金以及国安至关重要的供应链。但是首届中国的链博会已经在11月28号到10月2号在北京举行，已经展示出中国制造业的自我维持能力，传递一个讯息，就是中国依然是制造业的首选的强烈讯息哦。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中方已经以守代攻，主动出席。那目前呢，可以看得出来，像共化中国经济的新机遇呢，总论述就是说，这个链博会已经拓展了中外合作的新机遇。所以呢，这场这个会展已经吸引了515家中外媒体积极参加展购，那当中还包括一些美国的这个企业也有来参加哦。尽管美国一旦鼓吹这些供应链的去风险，但是参与了还包括130多家的这些企业，有中国也有来自美国，甚至呢亚马逊啊、苹果啊、特斯拉、英特尔啊、惠普啊这些国家这些企业其实都有参加。那至于第二届，因为像刚第一届结束嘛，第二届的这个供应链的博览会呢，已经有传出50家的中外企业已经开始要先报名了，包括了爱普啦、GE 医疗啊、中国电子啊、国药集团以及科大讯飞、
L 等相关企业都已经有展现意愿要来参加第2届的链博会。那现在香港媒体就指出了，如果供应链移出中国的话，美国将会得不偿失。主要原因怎么说呢？他说现在转移到中国以外的地方，可能不会增强供应链的韧性，因为东南亚国家继续依赖中国所产生的供应链可能会变得更复杂，受到干扰。那现在呢，将这些供应链呢，如果移出中国的话，可能会产生更高的这些总生产成本。那企业呢会着力回收这些额外成本，所以消费者呢可能的价格就会跟着上涨。再来就是说，谈到美国难以压制像中国的电动车的部分哦。现在呢，拜登政府呢发布了新的指令呢，将要限制中国电池的货税收抵。主要原因就是说，拜登将从明年开始呢，在符合电动车的税收抵制免条件的电池当中，要限制中国的成分。那受到关注的外国实体的规则呢，将对于成品的电池将于2024年生效。对于用于生产电池的关键矿物将在2025年生效，所以呢，拜登现在的难题呢，就是电动车的车业应该花到多大程度上去中国化的部分哦。现在就有公司在2年前在德州设置一场北美唯一一家生产超纯碳酸乙烯酯的工厂，但是随着中国的量产，这种化学制品大量涌入市场，价格呢已经从每吨的$4000暴跌到每吨$700哦。所以拜登的电动车政策呢，将可以决定企业可以购买中国的廉价零组件，甚至呢还必须要从亨斯麦这样的企业和美国企业购买更贵的产品哦。再来看到呢，一方面可以看到中国现在可能极力招手于相关美国或者国外的世界的企业，双 B 啊。宾士跟 BMW 现在跟中国合手打造充电站，目标在2026年前要至少完成1000座的快充站点。怎么说 ？BMW 呢跟宾士呢将合资于这个中国打造的充电网络，而这项计划呢预计在2024年就会有个第一站点在中国现身。那现在华为的部分呢，华为一个汽车部门就有破兆的估值，所以呢，中国人搞电动车真的是太强了。现在就有这个报道指出而另一部分呢，美国现在要砸下164亿元的美元准备翻修铁路，这个铁路将会从原本的这些美国的这个东北走廊的铁路路线，在波士顿到最终到华盛顿的部分了。但是专家就预估了，这个铁路要完成翻修，将要花164亿美元，等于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换过来讲，我们先请教这个亮哥，你怎么看？现在拜登他们民主党内没有 B 计划，那怎么办呢？不是没有 B 计划了，是拜登不让人家有计划了。因为拜登坚持要选啊，你敢弄你敢弄计划？而且他现在民调是遥遥领先，因为其他没有人有意要参选嘛。比如说那个纽森啊，加州州长是，他一直没有表达他要参选，那他民调就只有10%。所以你这样怎么办？所以拜登坚持要选啊，所以坦白说了，除非明年2、3月啊，那个民主党内的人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是，比如说拜登乱说话啦、精神状态啦怎样，这个必须要由国民党的民主党的州长跟重要的这些国会议员出来讲话了可是目前时间还没有到。因为明年11月才选，还有一段时间所以我觉得民主党确实要做出一个痛苦的决定因为拜登真的讲错话、认错人的频率越来越高，然后讲话不清不楚的频率也越来越高了而且坦白说，他如果当选，那下一任他要做到84岁，这个太恐怖了吧？把一个全世界首强的国家交给一个80到84岁，这个我觉得这个坦白讲，有一些媒体根本就直接讲说民主党不负责任，这种话都讲出来了所以我大概明年2、3月会比较明朗所以我并不认为这个议题他们会束手无策了。是那另外就是这个供应链事实上，中国大陆大概从今年在上海办完进口博览会之后，后来在北京办这个供应链第1届嘛我觉得他大概就看到了，因为他的工业的品项具有全方位的制造能力嘛，那他要邀请国际的来跟他对接。这次去的美国的厂商大概占20几%那这个刚好跟你的预期不一样
那白宫搞的那个供应链是要围堵中国用的啦，他就是想要建立自己的自主供应。是，那主要的项目是半导体，还有原料药，这两个他要先建立啊。那原料药它现在被中国卡住了，然后一时之间坦白讲也没有办法处理啦。那半导体就是台湾啊，对，哦，那他当然对台湾最近不是一直鼓励。像台积电就受到压力，一直到海外去布局嘛，可是我认为美国要搞供应链，他可能会把自己搞死啊，因为美国的东西实在太贵了，所以比如说你刚刚讲到那个电动车的项目，电动车的零组件全世界没有人会跟美国买啦，太贵了嘛。比如说你刚刚讲那个价格，一下子就从几千、4000掉到700，那你这个怎么搞啊？是，而且中国大陆的电动车的整个供应链已经一贯作业全部都有了，所以我认为美国没有办法这样硬搞了，这个就是完全搞政治的人搞的啦，那你就是会把自己搞死啊，就这样。是，厉将军你怎么看呢？这个今天早上哦，经济日报登的新闻，现在美国其实很麻烦，是，如果拜登没办法选的话，然后川普现在已经在放话了，他要当选的话，他立刻退出 IPEF。我们都知道，当初他这个美国有一个 TPP 嘛，对，这个跨太平洋的一个经贸的一个协会，然后川普一当选，这个川普一当选以后就退出来了，就不参加，就日本接手搞个 CPTPP，然后这个拜登当选以后，他又觉得说我美国不可以没有亚太这个地方的影响力，所以他搞个 IPEF。现在川普已经喊了，今天早上的新闻了，他说如果他当选的话，他也要退出 IPEF。那所以我觉得说，美国现在他自己国内越来越乱，你真的是不是一个可以信任的国家？因为他未来的国家的政策来讲，我们看不出来，到底你在经贸或者是说这个国际战略或者是这个国家安全方面来讲，你要走什么样的路线，我们不晓得，对不对？一下子川普，一下子拜登，然后拜登又这么老，对不对？他可能没办法竞选，然后川普来讲又等于说是一个狂人，他会出什么招我们不晓得。那你说供应链来讲的话，我觉得大陆这次办这次的这个供应链博览会哈，其实它就是跟美国叫板了。对，因为美国现在一直在讲说，我们之前今天他讲的第一个就是这个脱钩嘛，去风险嘛。那大概他现在已经承认说没办法脱钩了，但是他还是要去风险。所以这次的博览会，这个供应链博览会就是告诉美国说，展现出来它的一个供应链的一个实力，所以你要不要跟我来，还要不要这整个去风险？那我们这次看到博览会里面，它展现出来，第一个就是跟美国叫板，对不对？就是说你要不要脱离供应链？第二个，你看它展览出来的东西项目很广，从农业到金融，其实最重要是它的制造业的供应链，它可以说很完备。是整个展览出来制造业的部分来讲，其实在中国来讲，这是很完备的一个东西。第二个，我觉得它最那个是说，它高端。它越来越，它展出来的东西，这些供应链展出来的项目来讲的话，它慢慢向高端来进步。那美国来讲现在很麻烦，他自己讲说他们知道 made in American， 对不对？所有东西要在美国制造，包括一个螺丝钉。问题是说，你光做这颗螺丝钉，你到底是在中国做便宜，还是要回到你美国去生产比较便宜？你的工人人工成本这么贵，所以亮哥刚刚讲没错，你后续如果你都要回到美国去，你这些供应链都要回到美国去的话，你自己会智商很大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觉得说美国来讲的话，这次虽然他有跟他打对台了，他韧性供应链，但是这个供应链来讲，我觉得中国来讲的话，还是展现出来他一个实力，不管是在金融、工业或者是农业各方面都有展现出来他供应链的一个对全球来讲都有这个稳定的一个责任跟义务存在这个地方。是彬哥怎么看？我觉得拜登这个问题最大的就是，你如果把拜登换掉。民主党现在他们党内其他那些人，其实声望比拜登还要差，支持度比他更低没人可以换了。对啊，所以这才是问题啊！问题是民主党年轻人到底在干什么？为什么你们让一个老人家的支持度是最高的？这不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吗？更好笑的就是共和党那个也比他年轻3岁而已，川普也才比他年轻3岁。所以美国未来几乎注定就是老人要统治。川普也遥遥领先年轻的。对啊，所以就是这样子啊。所以整个民主共和这两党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为什么都是老头子比较强？所以我觉得这才是美国现在最奇怪的一个问题嘛。那至于说美国现在想要从各方面，一方面加强自己的基建，另外一方面在全世界去围堵中国大陆，
我个人认为，美国自己要先考虑清楚自己内部到底发生什么问题。比如说，拜登说现在要砸164亿去重建这个美国的翻新美国北美的这个铁路。你看大家看起来他现在每天有80万那个运载量，好像很多，对不对？对，很少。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知道我们台北捷运每天平均运量是190万，所以它那个运量根本很小，你知道吗？因为它已经烂到没有人要搭了。他还说要很长的路要走，所以因为很明显，在美国搭火车其实是非常不划算的事情，因为他们你如果是搭公路反而比较省钱。对，然后它那个火车又慢，速度很慢，然后里头装备又破旧。其实那真的是刚好就住在那个铁路沿线的人才会搭，其他人不搭的。美国铁路真正的功用是在帮他们运货，他们运很多货品啊、化学燃料啊或者什么，所以他们那个火车一拉就非常非常长一截，然后速度慢慢扣这样过去。所以美国的铁路要更改，你说它未来要追上中国啊、法国、日本这些国家，它不会追上，因为它的形态根本就不同。美国其实国内主要是靠公路跟飞机，因为他们飞机票很便宜啊。对。所以在美国，很多人我如果真的比较长途，我宁愿搭飞机啊。好，那我们来看看中国大陆在做什么呢？要为习近平访越南铺路。上个礼拜我们就在谈，可能接下来习近平先访越南的可能性最高，现在看起来的确是如此啊。在王毅访问结束之后，宣布越方期盼中国对越南的农产品加速开放，而且会增加投资啦，两国铁路互联互通啊等等这些议题，恐怕都是接下来习近平要去访问的讨论重点，也可能是双方的利多消息。王毅说，中国将帮越南作为周边外交的优先方向。路透社的报道，到越南去有一个重要的任务，对于中国来讲就是稀土啊，有一条穿过稀土产地的铁路，中越铁路要盖，而这个稀土对于中国大陆有多么的重要，中美在整个科技的互相的围堵跟战争里头呢，就是稀土现在是中国大陆用来反制美国的一个重要的手段之一，所以要有这个产业链的主导地位很重要。那么中国显然是看准了越南的稀土蕴藏量啊，从上游掌握稀土是很重要的。等于美国地质调查所的数据显示中国拥有多少稀土？4400万吨。这个蕴藏量占全球34%，而越南呢，它是储存量占世界第2，大概2000万吨这样的比例，一个34%，一个2000万吨，等于加一加就可以想办法摆脱出美国要摆脱对中国稀土依赖嘛，他也要把目标转到越南去啊，想中国抢先一步。要加以应对嘛那么中越的海警今年还进行了第2度的北部湾的联合巡逻，大陆方面说强调这个是针对南海来做合作的样板。近来南海的冲突频频，那么大家都有各自的剑指的方向。其中菲律宾在中业岛启用了南海最大的海哨站。那么礼拜5公布的这个一栋3层楼高的海哨站，在这里备有先进的科技雷达、自动侦测呢，那当然都是要针对中国大陆的可能性而来。那美国也派航母跟日本一起去演习跟澳洲巡逻南海所以美国的海军卡尔文森号航母打击群还在东海、菲律宾海跟日本海上自卫队展开战术训练。在南海呢，跟美方更有2艘滨海的战斗舰联合巡航，这是一个展示意味浓厚的动作，在演习。尤其美英澳的阿库斯联手用 AI 宣布说要追踪中国的潜艇这是由美英澳联合的国防部长宣布的。美军未来在太平洋执行任务，就会用 AI 智慧侦测表示你们无所遁形吗？但是五角大厦也证实，中国的新型导引飞弹核潜舰已经下水了。所以相对于澳洲的阿库斯的这个核潜舰，8字还没一撇，当时不是为了采购引起了很多的争议冲突，不开心吗？但显然进度上已经有明显的落差。那么东南亚各国呢，跟中国大陆的关系，目前看起来是想办法向中国在接近靠拢合
合作当中吗？其中像泰国好了，曼谷计划要向中国购买高成本的军舰，被形容是敲响警钟。为什么？2017年这个中泰的潜舰交易案因为中国没有办法从德国获得柴油引擎中断了，但是现在不一样了，有了新的交易方案，泰国计划要花4.8亿美元增加7艘护卫舰的舰队，由中国来提供。所以显然中国在军事的设备的外销能力已经越来越高，而马来西亚呢也邀请习近平去访问除了越南之外，马来西亚也急着邀请。为什么呢？因为他在寻求把陆客的数量提高希望可以到每年500万人次，所以才有免签证的这个邀请之外，也寻求更多中国的投资。而亲美泰的马来西亚首相安华这样的动作就引起关注喽。过去都是特别想要跟美国关系相对有个亲美的标签的，要好一点的。但近来显然中国在东南亚的影响力越来越大了所以受到了更多华裔选民支持。在9月首次访问中国之后，就对中国大陆释出了善意嘛。肖将军再看看这个区域平衡里头 ，AI 当然各种军事设备不断的加入南海这里一直有随时可能冲突的这种氛围在其中。如果你把这个越南的地图那张图打出来，越南是中南半岛里面海岸线最长的一个国家，对不对？对。那它对面呢，刚好也是菲律宾群岛，也是拉得很长。那下面就是马来西亚，是马来西亚对中国大陆来讲，它是马来西亚的一个结，因为中国的海运一定要通过马来西亚海峡，那变成一个是很窄的一个瓶口。美国的战略当然希望菲律宾跟越南2个能够担任南海的第一把锁，因为美国在越南投资也不少，所以他就想先敲越南这一块，然后再来煽动菲律宾这一块。菲律宾的克拉克基地、越南的金兰湾，如果是被美国所用的话，那么他在南海的封锁的力量就比较强了。所以面对这个威胁，中国大陆现在对越南的外交很下功夫了，又要盖铁路了，又越南这个合作了，军演了，这就是中美2国互相在拉墙角。美国挖墙角的窍门在哪里呢？因为中华民国的11段线中间让出了几段线给越南，被剩9段线。那越南也因为有了这几段线，拼命在造岛，你知道吗？越南的造岛比中共在南海里造的岛还要多。为什么要造岛？因为南海里面有天然气、有石油、有海底矿产，非常丰饶。那周边国家当年国力弱小的时候，中华民国11段的时候，没人敢吭气。现在都想要分享这个资源，所以南海的行动准则，中国大陆为什么迟迟没有办法签订？这就是跟越南、跟菲律宾、跟马来西亚、印尼这些有权力伸缩这个经济采矿权的、开采权的这国家的利润还没有谈好，合作开发还没有谈好，所以美国就要在这边下手。能敲掉菲律宾这一块，敲到越南这一块呢，他就对于围堵中国大陆比较有把握。但是目前这个态势看起来他忽略了越南越南跟你美国也有恩怨呢，当初越南打那么久，那越南跟中国有没有恩？也打过仗，但是越南也受到中国的扶持才能打完越战大家观众都不晓得，胡志明小径不是你像象山登山步道那么小横宽就宽100里深山大林里面不知道多少条要不然越共怎么撑得到打赢美国呢？所以这是有恩的。那越南边境冲突呢是有冤的，现在呢海上有经济上的冲突的，但是大家忽略了经济冲突可以分享来解决，恩怨来讲，那就战争都已经过去了。但是有一个根深蒂固的东西，大家观众都不清楚。越南的中国文化根深蒂固对，我去过，真的。你去过我到河内去看，他的孔庙比台湾的孔庙还大。对，越南人自己不认得他们门贴的什么字。华人比例也很高。而且越南人，我在河内演讲，越南人也过中秋节。对，也过初一15也烧纸也烧纸对呀，那乡下的草台戏就是中国京戏的越南版嘛。对，北越人长得很像。河内我去过2次，那真的中国文化在那边法国的文化只剩下面包了，
还有建筑啦，还有一杯咖啡啦。因为我觉得法国料理很便宜，跟法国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它面包很像，面包很像，面包是一个法国。所以你在看这个潜在的民族的情节哈，还有两个都是马克思主义的政府啊。对呀，这个才是重点。同治还加好龙兄弟，对，同治。所以美国要挖这个可能有点困难。所以看中美大国博弈啊，现在就在拉庄脚了，跟我们选举一样的啦。到你的地盘里面去拉一个庄脚，到我的地盘里拉。中国大陆何尝不在外面挖？在南美洲挖，对不对？在非洲挖，在中东挖。所以外交作战看起来啊，美国没有占多大便宜啊，因为被挖的都是很有钱的这个中东的这些国家。对呀。所以这个东西啊，其实美国也是一样的，对呀，挖油嘛。所以这个大国博弈就这么回事儿。是啊，袁教授，当然来自于中美最基本的科技战，想要断中方的晶片供应链啊，或者像中国就反制它稀土嘛。那现在越南兵家必争，除了航线之外，就是这块稀土了。我先要讲清楚啊，就是有关于经济跟外交，这个都是有基本原则的了哈。刚刚吴老在我旁边，他们做外交的话呢，也是有原则。这个外交讲的就是现实主义嘛，就是那个基辛格刚过世以后他所提出来的。所以外交的话呢，基本上都是以各国自己的利益为主嘛。所以呢，你千万不要搞错，好像越南啊，现在就是因为。这个南海的问题的话，美国就其他国家都不管了，就是拉越南跟菲律宾啊。实际上的话，菲律宾配合的好一点，像以前的殖民地嘛。越南不太可能配合的这么好。最主要的原因的话呢，刚刚我们将军也解释过了，因为他自己的话，他的矿产呢，因为这个矿产讲的都是藏量、储量，你还要挖出来，你还要提炼，那早得很呢。我跟你讲，那个稀土当中，你要挖，像我们的整个房子这么大的话呢，能够提炼出500公克的不简单了，对不对？所以说你在那个整个过程当中的话呢，大家都知道国家的利益在哪里，大家知道哪些可以用。像越南的话呢，本身来讲跟日本合作的高铁就没有成啊，像印度一样搞了10几公里就没有下落了，打水漂了。那现在的话，看到原来很落后的东南亚国家老挝或者我们叫辽国永贞那边的啊，人家的高铁快通到泰国去了，泰国再接下来通到新加坡去了。所以他感觉到这是实力，这是对国家的经济发展有利益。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呢，那东南亚国家都看在眼里，他们心里非常知道啊，跟谁合作会有高铁，跟谁合作永远只有听着楼梯响，不见得人下来，这个大家都非常清楚啊，这是实际利益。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你可以明显的看出来，泰国本身就转向了。啊，泰国就转向了，因为它这些国家本身来讲，他们拥有海军啊什么各方面，就是要做个样子之外的话，要能够维护自己的利益。那谁便宜谁方便谁，我必须要强调，整个中国对东南亚的问题算是不客气的。为什么？因为地缘的关系啊，美国从什么关岛啊、旧金山或者说是檀香山搞了一个船过来的话，很费劲儿。那这边的话呢，美国那边对美洲有门罗主义啊，就美国就是美洲就我的，我来决定啊。中国没有这种想法。当然，我必须坦白讲，现在的话呢，目前为止在整个发展的过程，因为地方隔得很近啊，这里面有好多国家。我在这边的话呢，要提一下马来西亚，马来西亚非常非常特别啊，因为大陆这次给了6个国家免签证，30天免签证，我们心里非常明白，就是因为外国人少了先来，但是这6国当中里面大部分都是欧洲国家，居然冒出一个马来西亚，马来西亚马上3天就一样以30天的免签证回应，这里面的话，然后说出来这个话。安华非常重要，因为安华本身呢，原来那个麦卡迪把安华安了一个非常不堪的罪名，把它冰冻了好久，让他没有任何发展的空间。然后实际上的话呢，最近安华的表现完全站在中国跟巴勒斯坦这边的。安华马来西亚回教徒站在巴勒斯坦是没有话讲的，但是马来西亚这个安华讲的话，每一句话跟中国在联合国的里面的感觉上是完全一样的。所以这一次的话呢，其实大家要注意到，整个东南亚国家在联合国里面的表现完全是支持中国立场的。那这个点非常重要啊，因为大陆本身在区域上里面所展现出了大国风范。这个南海的问题的话，大陆提出南海行为准则，南海行为准则里面最主要内容就是说，利益一起共享、一起开发，只是在主权上你要稍微尊重一点，就这样子有什么问题呢？教授的确在南海区域的地缘政治当然影响当地的各种合作跟角力啦。但大家就像教授讲，都是以自己国家利益为主。但除了台湾比较不一样的标准以外，其实大家的标准都很清楚的。那不要忘了，在历史上东南亚以前是反共，而且他们很怕共产党的扩张，
所以才会有我们讲 C 头出现。但是我们要知道的是，其实东南亚他们有个概念，就是第一个，他们是区域一体性，10个国家他们后来整合得很好。第二个，他们有个叫东协中心性，东协的中心性啊 ，ASEAN centrality， 就是你要来加入可以，麻烦尊重我们的主权，跟不要干涉东协的事务。而且它最重要的是，他们希望强权要来，大家一起来。所以美中你要竞争可以来这边，请遵守我们的规则，这是他们很明确的规范。所以我们在讲东协的时候，为什么会讲避险？因为他们要规避风险。什么叫规避风险？就是不会把鸡蛋全部放在同一个篮子里。如果东南亚是用避险，是用这种不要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那强权他们当然知道啦，他们绝对不会逼你选边站啊，因为你逼任何一个国家选边站，他们不会有人理你的。就算你要逼菲律宾说你要安全靠我，经济你去靠中国，你要逼越南说虽然你们的政府是非常的亲中，是好兄弟，是共产党，但是民间会有反华情势，任何一个人想要去分化他们是不可能的。所以中国大陆很聪明。他在对这个南海问题或东南亚问题的时候，他其实是用2手的。我们讲棒子跟萝卜一起出为什么？如果观众朋友还记得，其实在这个南海问题上面有黄岩岛事件也好，牛俄礁对峙也好，一个2012年，一个是2021年的对峙当然会造成我们讲东南亚国家跟中国大陆有点不高兴。但是其实别忘了，习主政的时候，他也用了许多我们讲的萝卜来做，比方说。中海油、中国海洋石油公司跟菲律宾国有石油公司的共同天然气开采，石斑鱼契作他们把石斑鱼种子给了菲律宾，让他们养完送回去，还有降低那个远洋的这个海捞补贴，那个渔船补贴，让中国的远洋渔船不会跑到菲律宾海域去作业。最重要的，还禁止了海南岛的渔民跨界捕捞蚌壳跟海龟。这些都是所谓中国大陆的一些我们很明确的这种所谓的萝卜的政策，所以要整个一起来看。是，我们来看看美中关系。既然美中方关系呢，除了在对外的拉帮结派的对抗之外，自己本身呢，美国真的有办法完全的围堵中国或完全的对抗吗？显然甩不开中国，这个是可以有一些现象来发现的。其中，比方说拜登政府发布的新指引说。从2024年开始，含有任何受关注外国实体生产或组装电池原料的电动车，不再符合税收抵免的条件。范围就涵盖了中国的公司，所以包括了美国公司的子公司中国国营事业控股25%等等以上的公司，通通它都限制中国电池零件或税收的抵免。那么美国电动车其实补助的新规范呢，仍然是中国供应商要帮它保留一点空间，其实没有办法完全断开的。这些新规定可能会允许其他跟中国公司有关的安排、技术授权，这就是他们最要断的。电动车有个重要的东西也是晶片呐，那当中这供应链里头有没有可能有一些新的突破而放松的可能性呢？那马斯克说，未来10大车企里头，特斯拉第一，当然很傲慢然后就强调说我最厉害第一名，然后之后通通都是中国。但全球供应链想办法，美国要断了中国的供应链的提供但是呢，中国大陆办了一个中国主导的阵营，叫做供应链促进博览会。我们节目上讨论好几次，真的很第一次听到这样的名称。中国国际供应链促进博览会在北京举办了，那北京这已经进入尾声，准备要结束的这个阶段。结果发现很讽刺的是，当中的很多参与的厂商都是美国厂商，而这个强调的是制造业首选的概念，让供应链可以保持一个可能的畅通性，可以对抗美国的围堵嘛。你看看过去去风险之后，美国企业参与的厂商多少呢？130多家的外企里头，20%都是美国的包括 Amazon、苹果其他的 Intel 等等，惠普都有高级的代表参与，而且也热情的参与，表示他们还是需要中国供应链的，是民间自有交流的办法。而有一个新的这个拼多多这一家中国电商，被说已经超越阿里巴巴，在美国美股上市的这个价格已经飙到了一个新高。12月1号凌晨收盘的时候，拼多多的市值正式超过了阿里巴巴，成为在美国中概股的市值第1名
甚至马上世界杯又要展开了啊！其中超级杯比赛期间买了很多广告，民众到感恩节首次点进去的这种本来不打算花钱的，为什么它会能够有这么高的业绩跟市占率？就是因为便宜啊，才会说美国人离不开它呀，太便宜了。其实这个对于美国平衡物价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从地球到太空，中美竞争没有停歇，怎么回事？就说美国砸下了164亿美元，准备翻修铁路哦，但专家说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因为大家在比较这个基础建设的进展来讲，美国真的是落后的。拜登11月初宣布要斥资164亿美元来改善最繁忙的东北的走廊这样的铁路线，但大家认为还遥遥无期。专家认为哦，普及高铁跟火车的这个方面，美国要赶上法国、日本，甚至其他的中等国家，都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例如，世界最长的包海高铁2300公里，已经穿越中国南北，预计2025年就要通车了哦。粤港澳大湾区的深江铁路穿越115公尺的深海地底哦，预计2028年也要完工。世界最长的公路隧道天山胜利隧道，全长22公里，预计2025年完工通车，因为这个是难度很高的一条路线哦。但是太空呢？说 NASA 有一份文件被媒体给报道出来了，其中透露出它的居然还要跟中国航天工合作的这样子的企图跟意愿，因为呢，美国会因为沃尔夫条款哦，它禁止中美两国之间要太空合作啊。上次还不是在太空大战当中把这个美国国旗给撕下来了吗？但11月29号 ，NASA 内部电子邮件却发现，为了要让研究人员可以获准去申请研究嫦娥5号2020年采集到的月球土壤样本，它向国会申请哦，希望能够跟中国合作，因为这样的独特的样本价值是来自中国啊，所以 NASA 还没有采取过这样的月球区域呢。如果 NASA 也获得美国国会申请的合作样本的话，就有可能是接下来中美两国航天机构之间强烈的竞争以外，首次展开的这一类的合作事项。那么跨了半个世纪哦 ，NASA 新月球着陆器明年1月25号要登陆月球，也是今年圣诞节前后 ULA 全新的运载火箭火神即将执行首次的发射。这也是美国睽违半个世纪再一次尝试重返月球表面，这样的急起直追，也是因为跟中国之间的太空竞争吗？教授，其实我们看这个中国大陆基础建设真的是非常厉害哈。那以光铁路来讲好了，这个所谓的深江铁路哈，海底的，它是在广东今年广东从深圳到这个江门的铁路全长大概116公里，然后呢最高的时速可以250公里。好，那当然这个是中国8横8纵里面最主要的一个段落哈。那当然我们要看说，其实它是替这个粤港澳大湾区带来一个很大的经济利益。那其实观众朋友，粤港澳大湾区是什么东西？我们常常听到，它其实是包含了广州还有深圳2个一级城市，还有另外香港，对，还有7个地方城市，还有香港跟澳门组成的一个城市。那它在城市组成之外，你要有基础建设，所以我们耳熟能详就是之前在2018年10月，习近平去剪彩的那个我们的粤港澳大湾区的这个所谓的大桥哈，20的大桥通车，那你可以从香港直接坐车到珠海好到澳门啊。那当然呢不止这个哦，他们在中间又盖了一个叫深中通道，就是从深圳到中山啊，广州中山就是我们国父的这个故居的香山县中山那个地方哈，它也盖了一个通道，也是海底的。所以你要看这个整个粤港澳大湾区，它是一个扇形的一个地理位置，可是它中间用不同的所谓的铁路、公路、桥把它连起来。它其实就很像我们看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矽谷我们讲的这个旧金山湾区它那个桥的概念，或者是东京湾区的概念。未来粤港澳大湾区它现在是人口大概7000到8000万人，它的 GDP 是全中国最高的地方那未来这个地方疫情过后，疫情复苏之后，它的整个这个发展是非常厉害的。那我们比较起来，这个拜登要用160亿美元来修这个东部这个铁路其实美国的铁路建设一直为他们所思考了，我不想用诟病这2个字，用思考。为什么美国人铁路一直盖不完整其实他们有一个说法是他们的公路系统太发达了，所以民众选择都会喜欢开车，对，开车很快，不然就是什么航空系统，他们的国内线非常发达，所以民众要选择交通工具很少会选他们的铁路，他们选铁路是干嘛？观光用。
啊，坐在那边慢慢做，对，又慢又看山看海，让它才有这个实质效益所在。其实美国他们在看到大陆这个高铁的建设、铁路的建设，他们也很想学啊，可是遇到一个最大麻烦的问题就是土地征收不易。在土地征收方面，他要花太多时间跟太多精力来做着新的铁路建设，所以这也是未来美国如果想要学那个中国大陆高铁这样子，比如说在贵州，你看一个山洞里面它可以同时3条高铁穿进那个山洞里面，那个是非常厉害的工业工程最近去了对，那当然这个美国如果要这个强化他们这个铁路，要先从土地征收开始。还有州跟州之间的各种法令规范冲突实在是太多了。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最近中国大陆举办了一个博览会，叫做供应链促进博览会，引起大家很多的关注。进博会之后举办的，那想哇，第一次有人要来办供应链的博览会，那当然就是对着美国的对它的封锁对抗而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哈，你要从2个博览会一起来看，一个就是办了6届的进口博览会啊，然后呢，另外一个的话呢，就是叫做国际供应链促进博览会，在北京举办嘛啊。那么这2个的话，目前为止，大陆的话呢，它面临的这个真的是一个出口啊，然后一个投资啊，还有一个就是消费上面的一个问题嘛。那其中最重要的话呢，原来出口在大陆占的比例非常多。那大陆人的话，一般对自己的出口能力都非常有信心嘛。是。那这个基本上的话呢，就是美国带着西方国家乱加关税的结果的话，那人家的话呢就举足不前了。举足不前的时候呢，大陆首先释出善意，我要与你共享。什么叫进口博览会？没听说过的，因为大家都认为自己的市场是自己的权益、自己的利益嘛，怎么会跟你共享？进口博览会就是说，你有什么东西卖给我，我来看一看，然后你来参加。进博会我去过2次啊，那个确实是非常丰富，因为那个选品的概念。对，而且你一般来讲公司没有到达一定的规模，所以我们在台湾比较不知道，因为我们在台湾的公司规模不是很大。你大家看的话呢，就是真的讲这个话不好意思啊，因为你看到的我在进博会当中，连那种外国那种小飞机公司啊什么，他们都会在里头，这个是可以了解，因为你要进口嘛，然后这个是大家可以了解。那个供应链的促进博览会的话呢，就是说要了解，像我们眼前这台手机。它里面是涉及的供应链上万个，对不对？你任何事情，家里用的电脑，你使用的笔记型电脑，或者说你那种电子产品，这个供应链里面牵涉的东西非常多。那每一个环节当中的话呢，都是节省成本的考量。那大陆有信心就会告诉你说，你现在的话呢，在整个产品当中啊，对我来进行这种关税上的压制的可以。但你要了解每一个细节的话，合起来，我帮你算出来，用中国的东西，用中国供应链的东西，你可以节省多少钱？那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呢？因为首先大陆的确是物美价廉，我们同文同种，我们太了解了嘛。以前在台湾的话呢，老板就提个包包到处走，那个基本上就是用人力功力练了，就告诉你说你要买东西的话，当中有个部分你要盖这个厕所当中的话，那个管子我是特别好的话，然后特别便宜。那这个是一样的道理。那大陆现在的话呢，开这种博览会呢，就要让你，但是它那个规模比较大了啊，那个比较重要。所以说的话呢，美国很多的这个重要的这个厂商，他们会争先恐后的来参加，因为什么呢？供应链等于是配合你避开关税的问题嘛，里面很多的细节啊当中有一些东西能够不受制裁就不受制裁的这种情况下，这个其实讲起来的话，也是大陆想出来的新办法，但是未来也是发展。至于说像很多的话呢，其他的部分，因为大陆现在生产的新能源车。这个马斯克这边讲法的话来讲说，新能源车的话，我建议大家到大陆所有的卖场当中都不卖化妆品了，都是在卖新能源车。你去看一看，你不看你真的就土啦。也真是太蓬勃发展了吧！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基建工程最近在中国大陆近年来看到的大建设，都还蛮让美国感觉都觉得吓了一大跳。例如，不管是刚刚提到的深江铁路，或者是世界最长公路隧道天山胜利隧道。你想想看啊，在从我们成长到现在，对新疆的印象就是太大，交通不便。我以前也想到新疆去玩了，旅行社把那个行程表拿给我一看，我就不想去了。都在拉车，拉车要拉6个钟头、8个钟头，那不是起早摸黑？你看什么东西啊？最近几年是航空公司很发达，各个都市里面都是航空站。我去过。那现在更厉害了，它可以把天山挖穿了。哎，中国大陆的基建，你看啊，在沿海
现在海底隧道，高山打高架公路，到天山这么大的目标，他整个穿过去。他为了穿过去，他设计的那个挖土机啊，盾构机更大，远看就像个潜水艇一样。他从前面挖到后面出土，到巩固喷浆，一次完成。所以讲，今天新疆的开发远远超过我们国人的想象。新疆不是有很多沙漠嘛？现在居然沙漠里面养海鱼，因为他们科学研究说，新疆以前是古时候的海底的盆底，所以新疆沙漠下面的土壤啊，盐分很高。今天刚好引水到新疆以后啊，它就变成跟海水。现在它有养三文鱼，有螃蟹，有对虾，哎，你能想象吗？养龙虾很好，龙虾也养。